大家好，最近有很多人问我说，100度的开水直接结冰的魔术，餐桌上面就给别人，这是怎么做到的？好，既然有人问我的话，我们就来讲解一下这个魔术的原理。其实这个魔术很简单，这是我刚刚烧的开水，直接倒到杯子里面去哦。我先声明不要模仿，为什么？开水有一点点的烫，万一把你的手烫伤了就不好了啊。来，直接倒水哦，直接加水，啊，加水哦 ，OK， 加了水哦，然后直接结冰哦，好烫，没关系，仔细看，在这个位置，1、2、3。吹上一口气，慢慢的啊，慢慢的，好，1、2、3，是的，瞬间结冰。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就可以把杯子倒过来，证明结了冰，结了冰就不会流出来，对不对？哇哦，非常神奇，非常不可思议。看一下，真正的结了冰，过来看清楚，是不是结冰了？好，很多人说这个魔术在餐桌上面是怎么表演的？它是怎么做到瞬间结冰的？来，进入教学。这个魔术首先，因为我们这个高脚杯杯底它有一点点凹下去，然后你就拿住这个位置，正好可以挡住这个凹下去的地方。然后这个凹下去的地方呢，你只要弄上一丁点的那个凝固粉，听清楚，魔术师专用的凝固粉放下去，然后就倒上开水，水不能太多哦，半杯水就可以，它马上就会凝固哦，大概3到5秒钟就会凝固，看起来就像冰块一样啊。原理就这么简单，学会的朋友关注，我是小龙，带你玩魔术。